小朋友好，今天就让我们来学习第五单元亲近大自然第二课雨停了识字与写字。首先老师先朗读课文，小朋友仔细聆听。二，雨停了，雨停了，雨停了，天更蓝了，山更青了，花更红了，草更绿了，弯弯曲曲的小河也长胖了，啊，雨停了。接着我们就来认识生字新词。首先第一个字是雨，雨，横竖横折钩竖点点点点，部首是雨，笔画八画，下雨，雨伞。雨停了，我们可以出去打球了。停，停，小朋友举起你的手指头，我们来竖空。撇、竖、点、横、竖、横折、横、点、横钩、横。竖钩，部首是人，笔画十一画，停车，我们停下车，让老奶奶过马路，停止。雨下个不停，我们不能去爬山了。更，更，横，竖，横折，横，横，撇，捺，部首是横，笔画七画，更好，我们要努力读书，以考取更好的成绩。大雨过后，空气更加清新了。山，山，竖，竖折，竖，部首是山，笔画三画，高山。我家后面有一座高山。青，青，横横竖横，竖横折钩横横，部首是青。笔画八画，青草，青色。小白兔喜欢吃青菜和胡萝卜。弯，弯，弯，点横竖竖撇点横折横竖折折钩
部首是公，笔画九画。弯路，曲，曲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，竖，横。部首是竖，笔画六画。曲线，走过这条弯弯曲曲的小路，就到我家了。河，河，点点提，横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钩。部首是水，笔画八画。小河，河水。鱼儿在小河里游来游去。胖，胖，小朋友一起来数空。撇，横折钩，横横，点撇，横横，竖。部首是月，笔画九画。肥胖，这小孩胖乎乎的，好可爱。啊啊，小朋友一起来数空。竖，横折，横，横撇，弯钩，竖，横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钩。部首是口，笔画十画。啊，好美的花。啊，这棵椰树真高呢。小朋友，我们再来朗读一次今天所学过的生字。雨，雨，停，停，更，更，山，山，青，青，弯，弯，曲，曲，河，河，胖，胖，啊，啊。小朋友，今天就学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